一起来走读松叶喽！在工厂与生态景观池中间，还有一排厂房，这是烟厂的机械修理厂。我们请到松烟的老员工林大哥介绍。大家好，机械修理厂曾经分为焊接厂、机械修理厂、木工厂三个空间。厂内的卷烟机等机器坏了会送来这里修，另外木质门窗或家具坏掉了也会送到这里修理。机械修理厂门窗下方设有气窗，廊道上也有高窗，是不是代表修理这些东西的时候需要很好的通风环境呢？对啊，因为在进行焊接时容易产生有毒物质，所以需要良好的通风环境。卷烟机器最早是日本制的，会有两三台保养备用，机器故障时会先通报机械科到现场检查，若有零件可更换就马上拔下来更换，不然就是要另外绘图制作。松烟生产的香烟曾经产值非常高，战后的50年内共生产30多种香烟，两种雪茄，十分丰富。不止如此，松烟在1946年的产量是11亿8000多万支，到了1950年冲到38亿7000万支，这也跟机械进步有关。最早的卷烟机啊，一分钟可以卷360支烟，电脑化之后又更快了，英国来的机器啊，一分钟可以卷8000支烟呢，产量真的很惊人呢。烟厂停止生产后，机具设备都被运走了，后来成为文创园区后，机械修理厂内放的不是机具，而是琉璃工坊的美丽艺术品。今天到这里咯，走读松烟，下次见。